做我女朋友吧。再等雨天，等下个季节。嗯，我也送你一个无价之宝，这个是我刚刚从水里捡的。传说只要在暗夜彩虹出现的时候，把水里捡的石头带回家，神明就会带走你的病痛。病痛？嗯，堂堂一个副教授，坊间传闻张口就来，是不是真的？你不信啊？不信的话，就扔掉了。啊！别！哎，嗯。苏维安，新年的那个吻，你就这么着急还吗？严肃刻板的你，油嘴滑舌的你，到底哪个才是你？严肃刻板的我和油嘴滑舌的我，你更喜欢哪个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只要是我，你都喜欢。我才没有呢。再等雨天，等下个季节，明明我的想念你听得见，写你名字的前岁月还变搁浅，瞧见了夏夜。再等雨天，等下个季节，回忆落叶一片，该怎么解？苏维安，冷静的你，疯狂的你，莫名其妙的你，我都喜欢。做我女朋友吧。时间为什么不能停在这一刻？这样的幸福我可以拥有吗？这么难回答吗？回答什么？说你喜欢我，愿意做我的女朋友。又不是签急诊手术同意书，总得给我点时间想想吧。